听你自己的佛号，心才能专注寂静。望有缘看到这个视频的朋友都能随喜订阅人间修行路频道，点赞并转发本视频，让更多的有缘人加入修行的队伍，就是成就不可思议的法布施功德。一句佛号的操作包括念从心起，声从口出，音从耳入，我们定义你的心已经对佛号产生了专注力。从一些老法师的佛七开示当中，有两个经验要注意，就是你在修专注力的时候，重点在听听佛号的声音。听的时候有两个重点，一，你要听你自己的声音，好比你今天来打佛七，有300多个人参加佛七，每一个人都创造一个佛号，哪一个佛号是我的所缘境呢？你只能够听你自己的声音，因为你听别人的声音，你的心是心随境转，越听越散乱。所以大家要知道，别人的声音我们也不要排斥，它是一个助缘，但是在这个虚空当中有300多个佛号，你只能够以自己的声音为所缘境，不管你自己的声音是多么的小声，因为你听你自己的声音，你的心才能够慢慢的专注而趋向于寂静。一旦你听别人的声音，你的心是向外攀援，那越听越散乱。所以这个地方要注意，你心中的所缘境是你自己创造出来的声相，这才是你的所缘境，这是第一个重点。听你自己的声音，这个是从空间上来说。二，你要听当下的音声。很多人念佛会回忆前一个佛号，喂，我前一个佛号念得很好，这是打妄想，你已经忘失所缘境了。就是说，不管你前面的佛号念得好不好，过去就让它过去，你也不要臆测每一句佛号得到三昧，也不要臆测未来，不要回忆过去，也不要臆测未来，怎么办呢？你要活在当下，你每一句佛号都是听当下，当下听当下的音声，就是时间上以当下的佛号为所缘境，过去的就让它过去，未来还没升起的不要做任何推测，安住在当下的佛号。这就是我们修专注力的两个重点，听你自己的声音，听当下的声音。进一步，我们必须把这个点状的专注扩大成片状的相续。印祖说，这个片状的相续，我们可以一种循环的方式，就是以十句的佛号为一个片段，把这十句佛号分成三、三、四三段来念，就是那摩阿弥陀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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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三、三、四。